给独自带娃的90后宝妈收拾家的第3天，他们家是两室的设计，有细心的网友已经发现了这个家并不脏。是的，我们过来的主要目的是翻箱倒柜的把家里边所有的东西拿出来，断舍离、分类、收纳。前2天收拾好了次卧和主卧，今天我们来看一下卫生间。他们家的卫生间并不大，东西也不是很多，稍稍有一点点的乱。我们先从这个镜柜开始，一边擦镜柜，我还问了一下小姐妹，我说你们家基本看不到什么水垢，日常是怎么保持的？她说我就是用你推荐的那个刮水板，洗完澡之后刮一下。你看这就对症了，我们家也是每次洗完澡之后用刮水板刮一下，这个卫生间里边真的就没有什么水垢，也不太需要卖水垢清洁剂。再来收拾一下下边的橱柜，他们家的橱柜3个门，但是是互通的。我打开之后把所有的东西拿出来，给它清洁干净再放回去，这些东西没有一个是要扔的。而且我发现我和小姐妹有一个共同点，就是比较爱买清洁用品。我在他们家发现了好几个我家的同款清洁用品。把柜子里边擦干净之后，再把东西归位，我们就正式开始打扫了。先把物品清空。角落里边放着一个桶，我说拽一下吧，还拽不动。小姐妹存了一些水，她说偶尔可能会停水，存一些水有安全感。剩半桶的时候，我能抬起来就直接倒下去了。正好它这个马桶的边角有一些发黄的地方，平时倒洁厕灵就清洗不到位，你可以一盆水倒下去，马桶水位线下降之后再去挤洁厕灵。没有那么多的水，洁厕灵不容易被稀释，去刷马桶的时候更容易把出水口的那种黄垢刷下来。把马桶盖子取下来之后，底座圆盘的这个位置很容易有一些黄黄的尿垢，可以挤上洁厕灵闷着。刚刚放水桶的地方，因为时间太久了，有一层顽固的水垢，水垢清洁剂去不下来的时候，我就会用洁厕灵挤上一擦就没有了。拿出水垢清洁剂喷在经常洗澡溅水的地方上，因为它会有一层白色的水垢嘛，喷上水垢清洁剂，让它在那静置5分钟之后，我们再去刷洗。这个期间可以刷一刷垃圾桶之类的小东西。我又拿着夹布拖把把吊顶擦了一遍，觉得时间差不多了，就可以擦我们刚刚喷过水垢清洁剂的墙面和五金件了。卫生间打扫很方便的点在于可以随便的去冲，像我们刚刚打扫完的地方，你全部都用水给它冲一遍，以水为镜嘛。马桶圈这边没录上，但是你看一下，已经给它洗得干干净净的了。这边垃圾桶的底座因为长时间的泡在水里边，有一层厚厚的水垢了，我这儿是用的洁厕灵，给它挤上，耐心的去擦一擦，就恢复原样了，特别干净。小姐妹家的马桶圈保持的挺好，表面看很干净，就死角的位置有一些脏污，借来了他们家的棉签去刷一刷也好进去，也能把脏污擦出来。把零零散散的东西清洁干净之后，放在边上沥水，我们就可以拿着夹布拖把夹上一块毛巾，去把墙上这些有水的地方全部都给它蹭干净。剩下五金件的时候，我们就拿一个抹布去擦，可以湿毛巾擦完之后再用干的鱼鳞抹布擦一遍，这样没有水印。你别看小姐妹家洗澡的这个淋浴头离门特别近，但是他们家门上是没有水垢的，我整个擦了一遍。再来擦镜子，这儿喷的是水垢清洁剂，再加上玻璃刮板一刮，就可以把镜子擦得特别干净。肥皂盒应该是卫生间里边最好清洗的，如果说咱们家的肥皂盒已经扒了一层这种皂垢的话，你就给它泡在水里边，20分钟之后再去刷就很好刷。水盆的位置难免会有一些水垢，也是喷的水垢清洁剂，用缝隙刷刷，或者是用洗碗海绵刷都行。起作用的不是工具，而是清洁剂，你只要清洁剂好用，刷出来的台盆就很亮。刷干净的接水桶还给它放来原来的位置，再接上半桶水，以防万一停水的时候能用上。好啦，所有的地方都清洁完了，我们把这个地擦出来，今天的卫生间工作就完成了。小姐妹说她的爸爸来了之后总说他们家卫生间很脏，那在我看来他们家卫生间一点都不脏，相信小姐妹的父亲应该是一个特别爱干净的人。
我们来把冰箱收拾一下，他们家冰箱里边啥东西也没有，冰箱值得用一块新的抹布。看了一下这个豆瓣酱，11月份就要过期了，小姐妹拿到她父亲那边去吃吧，要不然就又浪费了。小姐妹讲话，她这个地方停过一次电，所以冰箱里边的东西基本上就都不要了，扔了就行。我把冰箱挡板拿出来，放到厨房去清洗一下子。忘了交代一句，小姐妹好像平时也不咋做饭，因为她和父母是住在同一个小区里边不同单元，平时可能没啥事的时候就会到父母那边去吃，如果是说带小孩不太方便的话，有时候也会点外卖，所以家里边的冰箱也没有放太多的东西。我们这里喷的是多功能的清洁剂，就是昨天我喷柜子用的那个清洁剂，它喷冰箱也是可以的，喷上去之后就擦一遍就行，不需要2次清洁，比较方便。我在这收拾冰箱，小姐妹就在旁边看着她家闺女，我们一边聊天，我一边干活。她说这个冰箱擦完之后要给她断电一晚上控一控。小姐妹是一个非常会提供情绪价值的人，我在这打扫卫生，她一直在说我干得好干净呀，超级感谢我来到这里给她帮忙。某种程度上来讲，咱们这就属于是两情相悦，你们喜欢家里边打扫的干干净净的，而我的爱好就是打扫卫生。洗洗涮涮也用了多半个小时，可算是把这些冰箱配件清洗完成了，给它放上去。我这个是带着水的，一会儿放好之后再把这个水给它擦掉，我觉得这样会比较方便一些。这儿还发生一个小插曲，我把这些零件都装上去之后，到了冰箱的最下边一个格，怎么也装不上去了。我喊小姐妹过来，她也装不上去，她说平时都是她老公在整的。感觉小姐妹老享福了，虽然她老公不常回来，但是家里边的好多事都是她老公在整。后来没办法了，我发现了要把上边的玻璃拆下来之后，最下边的那个兜子才能装得进去，这会儿算是彻底的完工了，整个冰箱就清洁完事了。把冰箱拉出来之后，它后边的这个壁布上边全部都是蜘蛛网，地上也都是灰尘，用静电除尘纸走一遍之后，我又喷了一点清洁剂，软化一下污渍之后会更好拖一些。把这个冰箱下边的地擦干净之后，就可以把冰箱推回去了。推进去之前，把冰箱的4个面以及顶面再擦一遍，先擦到后边，再擦上边。上边因为照不见嘛，我就给大家放个对比图得了。小姐妹还说呢，这个冰箱清洁干净以后，他们就可以逛超市买一些食材，经常在家里边做点饭了。好啦，冰箱清洁完事之后，我们给它推回原来的位置。今天的工作就到这儿了，明天的时候我们来收拾这个客厅。咱走的时候捎带脚的把小姐妹家里边产生的垃圾都带走，省得她下楼了。